동네를 다루듯이 나갈 때 걱정해 주시고. 그러니까 어머니들이 사실 네. 자식들하고 이렇게 그냥 루틴적으로 이렇게 싸우는 거를 또 좋아하세요. 草率了。 人太任性是要吃苦头的。大 S 闪婚，具俊晔宛如女妖碰上了牛魔王。自从大 S 和具俊晔在婚后，前段时间台媒更是发出了两个人久违的同框照片。照片里，大 S 跟具俊晔与妹妹小 S 和朋友一起在咖啡厅聚餐。本次合体是为了给具俊晔在中国的发展抛砖引玉。大 S 看上去对于新婚丈夫非常的满意，在与朋友聊天的过程中也不忘秀一把恩爱。只是让人意外的是，具俊晔真的千里迢迢从韩国赶来入赘吗？据台媒报道，此次具俊晔来台只有三个月的签证，到期就必须返场韩国。可大 S 似乎并不希望具俊晔离开，目前正在想方设法把具俊晔安排在台北。此前具俊晔在韩国的时候还算是半吊子的艺人，有自己的收入，而且也有酒吧 DJ 秀。大 S 就动用人脉把具俊晔安排在一家酒吧做 DJ。 大 S 本来就迷恋于舞台上蹦蹦跳跳的具俊晔，看起来很非主流的样子，真不明白大 S 为什么喜欢这款，这与汪小菲差的不是一个天上地下。大 S 这么安排具俊晔也算是让他做起了老本行。具俊晔表演的夜场日薪资达到10万台币，相当于人民币2万元左右，对于普通人来说也是很高的薪资。不过明星并非普通人，在汪小菲这座金山底下富养许久的大 S 习惯了锦衣玉食，具俊晔这工资想养得起大 S 似乎有点难，何况具俊晔还有位远在韩国的老母亲等待照料，这是大 S 没想到的。具俊晔还是位巨龄妈宝男，这20年来的资产不多，手上的资产连100万都不到，这根本满足不了大 S 和孩子的日常生活。要知道大 S 一顿饭可能就要上万，韩国大叔可能得走吃软饭的路线了。年纪都50了，却一直都在母亲的庇护下生活，吃饭挑鱼刺都要母亲动手，这样的男人能照顾好不能剥虾的大 S 吗？而且具俊晔从泡菜国带来的黑料太多，哪怕是大 S 对媒体诸多照顾也掩不住具俊晔可能有犯罪记录或将被遣返回国的传闻，还是大 S 背后有专业的公关团队才一次次挽救了具俊晔的名声，不至于太坏。具俊晔目前也在营造一副老实巴交的样子，与舞台上激情四射的他大为不同，这也就能说明了为什么具俊晔来台北后迫切开展工作的行为。他着急在台北夜店举办活动捞金，就是怕网友的关注度下来就又凉凉了，借此机会翻红才是火烧眉毛的事情。要么是大 S 具俊晔闪婚是战略合作伙伴，两人之间的利益比感情还重，看来经济能力才是爱情中持之以恒的动力。真不知道的大 S 在了解具俊晔之后是否还坚持认为这初恋情人香得很。大 S 在跟汪小菲离婚之后还是分到了不少资产的，而且他自己本身又会赚钱，再养一个孩子没问题。